着水池，然后跳下去这样子。小会受伤，我里面有小孩哦。好，来预备，开始，充满爱的奔跑。Saturday morning, jumped out of bed and put on my best suit. Got in my car, raced like a jet all the way to you. Knocked on your door with heart in my hand. 其实我就是室友，虽然我都在你十年了，没想到你只有两年的新人。哎，认识张宇这么久了，真的觉得杨俊很适合张宇。第一次看杨俊的都是这样子的，只有你可以吃得了张宇。加油！就是我也很开心啊，就是我还是找到一个就是很好的闺蜜，因为在我心里面是一个一缸女儿的大女人跟小女人，可以找到一个依靠，真的觉得不容易。然后也很谢谢杨俊，就是很照顾她这样，然后请未来一辈子也继续照顾她这样。哇，你好官腔哦。今天这样一直下雨啊，我应该也会担心，我完全没有办法达到这件事情，所以现在天空作美，暂时没有下雨，希望可以这样顺利完成。我都还没有想台词的，其实我有点紧张。所以我该往前走吗？我还在寻找一个依靠和一个拥抱，谁替我祈祷，替我烦恼，为我生气，为我闹，幸福开始有预兆，缘分让我们慢慢紧靠，我怕孤单被吞没了，无聊变得有话聊，有变化了，笑着我唱睫毛，是你最美的记号，我每天睡不着，想念你的微笑，你不知道你对我多么重要，让那一生你完整的刚好，笑着我唱睫毛，是你最美的记号，我每天睡不着，我不会作曲，我不会写词，但我做了一首歌给你。2011年，过往游戏没话，我有手法，一个冲动吻了你无法自拔，从此我有你，你陪在身旁，握紧温柔的手，绝不放下。你的快乐让我们一起分享，难过悲伤由我来为你阻挡，幸福生活其实不难到达，从今以后有我你就不用怕。这首话送给你，谢谢。韵，我们交往了2年多，在跟你相处的日子里，我们相遇了，遇过了很多很多的风雨，可是再大的风雨都无法阻止我靠近你。未来的日子里有我在的话，我出门会帮你多带一件外套，包包会准备好巧克力，不会让你饿到冷到，我会用我这一生去守护你。韵，你愿意嫁给我吗？我觉得一分跟比利来唱歌，不是因为他们唱歌唱得很好，而是因为他们愿意来祝福你们。然
然后他们希望在过程中花这个时间花这个心力来让你们得到这个祝福。那我们全部来参与到这边的时候也是希望给你们祝福。我很早就知道这件事情了，那我骑摩托车来千里迢迢来并不是为了祝福两位，只是单纯我爱骑车而已。小打为什么要哭啊？你哭了？小打，请说。你是不是以为金刚会求婚？我跟你讲，来来来，我还有仙女棒，我戒指欠你。热腾腾。没有，刚刚在厕所为了逗他，我就说，我是金刚求婚吗？你只是个幌子。而且你是一该不会十八大一灯一打你就开始哭了吧？没有，是我听到比利的歌声，那我说为什么是比利唱啊？你有觉得？好啦，谢谢你为我再求婚一次，我知道是要洗掉前面的记忆了。已经难忘了，要不然难忘，要不然被讲一辈子他受不了。原来是你怕你受不了。对啊，要给你再次难忘的求婚。啊，但是真的是意难忘。好啦，谢谢各位，麦克哥不要再拍了。